夫人密遣人过江，周善君州匡郡主，夫人念母也思乡，片言却成无情棒，打散残头对鸳鸯。到后来孙夫人难免投江死，是永别西川汉中王。这是截江夺斗啊，这几句京韵大鼓的开篇，这是头一段啊。这几句啊应该是唱出来，咱们今天以说的形式表演。为什么？这是评书。我呢昨天发了一个微博，离我上次说书啊，也是在这书馆三年多了，那是08年的夏天，那会儿那个这台呀、啊、我们坐台还在这儿呢。那回说的呢一个双槐树，二一本是聊斋的千金一笑，也就是莺莺一笑啊。今天说的呢也是聊斋的回目，叫牛黄。刚才有知道的，我这刚才我说了评书啊有传授，因为什么，咱这都知道，听过相声的这都不是外人，这咱们今天来的都是家里人，都知道我们这师承。因为我们这个后台呀、啊、有这么几个大镜块，各位有没去过后台的，电视上呢有可能看不见。到现在为止呢，郭先生啊有四个评书的徒弟，头一个呢就是刘云天，叫刘景天呢，可以说叫死走逃亡啊，这是啊，那个随他去吧啊。二一个就是我叫李景林，排景字儿，李景林。郭老师呢叫郭增福，排增字儿的，跟这个马增森、马增慧唱西河大鼓的，这都是一个辈分。三一个呢就是李根儿，李根呢，哎，我为什么得区分这字眼呢？你说李根，这就是总统了啊，就李根儿、啊，你琢磨这多可乐啊，李根儿，他呢？叫李景琦，因为什么呢？我们这俩的有个来源还，我师父郭德纲郭老师啊，有位公子，大家都知道叫郭麒麟。起这个名字的时候呢，也就琢磨你们俩都姓李，哎呀都不错，跟了我这么多年了，起个名字吧，咱们得起个肉头点的。我儿子叫郭麒麟，把麒麟这俩字分开了，你们哥俩呢一人一个字儿。这是这么来源的。四一个就是那弹弦的，这个不是那个，这我们叫栾丝儿 啊，这个不是半身不遂啊，栾丝儿就是郭鹤鸣，全才开场的艺术家，这是好好能耐，各位有时间多捧捧这位我们这老弟，真是不简单。为什么呢？快板儿，这位这。我爸叫张雅信是吧？是我。哎呀，你好，客气客气客气。他知道，因为他也非常喜欢这曲艺，我们关系也特别好。到现在为止啊，这个郭鹤鸣啊，得有个三四十段快板，这可真不易。咱我们是干这个的，我也会唱几段，可是没有他多，也不精，连重点没下在这功夫上。还有这弹弦这也不容易，也会这个。我们后台有时候也唱两句，荒腔走板呀、啊，没韵没辙，什么都没有。山东快书也会，评书也会，而且呢，相声也会。全才的一位演员，这位郭鹤鸣老师啊，我这老弟呀、啊，以后必成大器。各位，如果碰见他的场子，我给您托付，您多捧捧他，这是。因为我在我心里边特别喜欢这个郭鹤鸣，虽然我比他长几岁吧，多来这是来的时间长点，多人说我不如他，确实不如他。而且呢，我们除了我们这四个人呢，各位有可能还不知道，还有一位，那位说是刘鹤春呢，刘景华，叫刘景华是吧？还不是他，有一位就是跟我一块儿搭档那位巨人。那位锯了腿的人，六哥叫赵云霞呀，他也是我们这个评书门里的，也给字儿
景字儿。因为六哥，您看着我们俩在一块搭档的台上，有说有笑的。他比我大，我看着可能比他老几岁，他比我大几岁。我们这行呢，大老有这叫苍，说这老头叫苍孙呢，这老头叫苍孙，叫行话。我们六哥呢，也够苍的，满脸褶子，好家伙，一眨面能夹死几蚊子，我这坨的皱纹这个啊，叫苍，也排井字，有个名字非常响亮，苍井空。哎呀，六哥听这美好天没睡着觉。哎呀，怎么能那么说呢？苍井空是我心中的偶像啊，我怎么能跟他比呀、啊？我说是，他比你个头还高呢。这个就是跟您开个玩笑。今天说这书呢，《聊斋》的牛黄，我自己认为呢，这牛黄啊不好说，为什么呢？《聊斋》的回目啊，有短篇的，有长篇的，无非我总结有这种体系，一是呢讲古比今，一是讲今比古，还有什么呀？就是讲今比今，这三个。不同的书目，不同的那个篇章，不同的意思。您拿我今天说这个的话，就是讲古比今，拿以前的事儿呢说现在的社会现象，这个不好说，有凭有据得给您说出来。这人叫什么，地方在哪儿，而且什么意思。还有呢，讲今比古，拿现在咱们这个事情来说，发展的地点、时间、什么内容，把它说清楚了。回想到哦，原来那个古人哪朝哪代也有这么一回事儿。咱们说这个跟他那个可能是仿佛是一样，这呢让大家又想起了，哎，这俩是同出异工，是一模一样。还有呢，刚才我说那个，这比较重要，而且现在呢大部分不敢说，为什么呀？现在这个咱们国家这个文艺百花齐放，现在抵制三俗啊，抗三俗啊，有假三俗，有真三俗啊，是不是？讲今比今这难了，为什么呀？现在社会发生的现象，咱要说出来，有可能这录像录下来发到晚上，晚上就是网上啊，晚上上首字。发到晚上，是不是晚上发到晚上呢？不是那个晚啊，各位，是谈的晚，发到晚上了，就被和谐了。有可能明天我就掐尖入狱了，后就枪毙了，这个，所以不好说。可是不好说，我也得说。为什么呢？今天您买票了，我得给您说这个事实。每一行每一页都特别不好看，您拿我们说相声来说，都不好看，每天得。面对很多观众，而且哪句说错了招您不爱听呢，你有可能这茶碗就上来了。我还有那句话，您容我张嘴我把这口水喝了哈，您得。而且呢，包括说相声除外，什么公交车呀，玩服务行业吧，公交车售票员啊，司机呀，反正我这个了解的比较深的呀是出租车司机。大伙儿今天有来的坐这个出租车，您看他开，您看尤其中午这时分您打车来，他有可能困得都不行了，累的，这一天多累的，交份儿钱，打我记事儿的时候那份儿钱一个月就4000多呀，我十多岁就4000多，月月得交，一分都不能少了，分白班跟晚班，还有什么呀全天的班，一天24小时，除了从这车里边睡4个小时，那20个小时都得开着，得拉活得挣钱呢，那家人吃饭得指着吃啊，是不是？我们家呢就有一个，我那个表哥就是开出租车的，他给我讲这个事特别难，真是特别心酸。而且呢就到什么程度呢，把这个活人能够逼死了，把这死人能逼活了。这我一说，各位别那么乐，这不相信，说这死人还逼活了，还真有这么回事儿。您
您拿这出租车来说，有一小伙子，这就是咱们说这奖金比金的啊，跟那聊斋还是有区别的。白天开完了这个出租车，晚上回家睡觉去，12点多钟开车搁小区这儿里边，他就进去睡觉去了。每天如此，他也是新干，干这么一个多星期呀、啊。有一天呢，他晚上上厕所，无意当中一掀帘，一看外头出租车没了。哎，这怎么没了？这个车哪去了？他就动了意了。每天每2-3点钟夜里一拉着帘，这出租车就没有了。他也好奇，过了3-4天之后，买了一望远镜，搁在阳台上，就跟这似的啊。这一搁天边瞅着，12点多回来，把车一搁，脱了衣服，拿一座位坐这儿，拿这望远镜看着，1点钟一分不差，这出租车啊自己的，一闪灯，一股白烟，哗，扬长而去，没人。这一而再，再而三，天天这样，过了一星期呀、啊，他这头发根就发炸了，这怎么回事呢？怎么会这没人开自动就走啊？他新交了一女朋友，这女朋友啊跟他一块住，现在讲的试婚的啊，试住俩人，这也没什么，这个你这个这么的，我给您出个主意，你呀、啊，明天换身新衣服上门口小区等着他去，他只要出这门，你打车，你坐上去，看看到底是怎么回事。他还真听话。第二天晚上搁那车回来，换好一身衣裳出门了，1点钟出了门，到门口那儿还连10分钟都没有，这出租车唰就进来了。他一瞅这车里边有一个人，晚上啊天黑看不清楚，就看一个脑袋，脑袋底下什么都没有。他看方向盘，这横得握着方向盘走啊，方向盘上俩白手套，没有胳膊。当时一条头发唰就立起来了，这怎么回事儿？这个，那我今儿出来别白出来呀！我打一车，看这怎么回事儿。一招手，这车就停在跟前了。拉车门，坐在后边了，拿前面后视镜呢，一瞧，果真一脑袋，四方大脸，小眼睛。磕了醋，挺胖的身子。好家伙，哎呀，看着这么眼熟啊，这个还有点小分头，这不是一般人呐，这是二班的，这是。问您到哪儿啊？我到中关村。说话打理的，他就看他一句话不说，10分钟就到中关村了，就这么快。下车给完钱，站在那儿，就觉得呀，这个鞋呀，稍微就有一点湿润，一股暖流啊。哎呀，这回忆不起来了。过了得有1个多小时，打辆车回到家里，跟他媳妇儿、跟他女朋友说。这么回事，如此这般，这般如此，我真吓死我了。说你怎么不跟他说一声啊？问他是干什么的，叫什么？你问问他呀。啊，你合着你到那儿给完钱，下午就走了，也没问清楚到底怎么回事。我不敢问呢，这人就一脑袋呀，就一这白手套，别的什么都没有啊。明儿接着去问他去，是不是？我给你壮胆儿啊。第二天又去了。换身新衣服，一招手上了车，他往后边坐着，也不敢抬头啊，低着眼。哎，您贵姓啊？前面那啊，我姓刘。您这晚上出来，您这是什么班啊？哦，我夜班。哦，您夜班。您住哪儿啊？您问的太多了吧？你管我住哪儿啊？我住大兴。住大兴？
不是，小伙子心里边有气啊，说这可没有，这个你这平白无故的开着我车出去，每天我加油一天200多公里，还吓唬我，每天每都这样啊，一抬头就指这个刘师傅，这可没有，您这个啊，您吓唬我是不是，哪有您这么办事的，晚上开出去白天我加油，您天天如此，挣钱是您的啊。这刘师傅嗨了一声，哎，别提了，我跟您这么说呀，得了，我也别说了，我带您去个地方。当时小伙子一听，机灵打一冷战，您要带我上哪儿啊？我带你去我们家大兴。这我也下不去了，去不跟着。一看呢，这个小区呀，那真是好啊，新盖的楼啊。哎呦，这小伙一看，我说刘师傅，这您贷款，好家伙，这得贷70-80万。嗯，可不是到现在我没还上来。哎呀，您可不简单，人这楼不错呀。到了门口，下了车。这刘师傅带着小伙子就进了门了，他以为呀是住几层，2-3层，不是，地下室。说您呐不知道，我这不是买的房，租的。您呐进屋您就知道了。他进去，小伙子跟着进来，一拉门，这刘师傅进去，这小伙子一拉门，刚要往前迈步，出一老太太。50多岁，白头发，俩眼直勾勾看着小伙子，看着小伙子说，可不是对小伙子说话，对着刘师傅说的话。哎，活人，你怎么把活人带家来了？这小伙当时就一机灵，哟，这怎么回事这个？这刘叔一把就把他这媳妇拉到边上。来来来，进来进来进来！我跟你说，我媳妇儿啊有病，我媳妇这病可不轻，什么病啊？脑瘤，就是脑子里边长一个那个叫瘤体呀、啊，我也没见过，可能跟那四喜丸子那么大个，学微大一点啊。说话颠三倒四，您别往心里去。俩人进了屋，是一个里间屋，一个外间屋。进这里间屋呢？刘师傅就跟那小伙子坐在这儿了，沙发，俩人这一坐这边，一坐这边，他们中间一茶几。您看见了吗？这是我们家，我呀，刚才那就是我媳妇儿。3年前呢，得的那脑瘤，说话也不清楚。我呢，还有一个小闺女，也不大，今年呢14岁，还在上学。每天我就靠这出租车呀拉活儿，一天呢挣个20来块钱，有时候呢少了呢挣50-60块钱，养家糊口。我身体不好，我有心脏的毛病，可是我不能停啊。我停一天，家里吃什么呀？我媳妇儿这个肿瘤每天都得吃药，大把大把吃药，放化疗每天也很多钱。我这孩子也得吃饭呢，每天。都得上学，得吃饭呢，交学费，都得从我这个挣钱里给的。说，您这个挣钱，您白天呢？白天我休息啊，白天我跟家里边穿个羊肉串什么的卖这个，给他们加工。哦，这么回事儿。可是，刘师傅，我有句话当讲不当讲？说吧。您白天去哪儿？在家呀？不对吧？您已经死了，啊？不能不能，我怎么能死呢？我媳妇有病啊，孩子没人照顾，我家里边这么困难，我怎么能死呢？我每天必须开这出租车呀，挣完钱回来养家糊口啊，我不能死。小伙子这股气也上来了，一回脸儿，看这柜子呀。有一道帘儿，一把唰就给拉开了。您瞧瞧。
回忆他，哟，那个说什么呀？遗像，一张照片，挂着两个黑的彩带，遗像，您已经死了，啊？您为什么来骚扰我来呢？您不知道吗？我根本就我不能，我没死，您看相片在这儿呢，你已经早就没有，您火化已经两年了都。我不能，我不能死啊！我怎么能死呢？我还账啊！我加个大小指着我呢。说着话，这刘师傅捏低脑袋，眼泪一对一对往下掉。我不能死啊！我死了，家里没人照顾我。哎，我也理解您。今天我来，我就是跟您商量这个事情了。您不能再出来了，您出来危害人呢。我们都天天胆小，而且您出去，您每拉一位客人，对这位客人的身体都有害呀、啊。您是鬼魂呢？这么得了，咱们商量商量，您呢以后不要出来了。我呀，按月，每月给您家里送钱，好不好？您要说这行，咱们就这么办；要不行，我转身走，明天这车我就交公司，咱们两不相卖。刘师傅一听，哎，那我就谢谢你了，只能这样了。转过天来，小伙子带着女朋友奔刘师傅家来，拿着钱，拿着东西。白天来，这老太太跟正常人似的，一看，哟，来了，这是昨晚来那个，我给您送钱来了。如此这般，这般如此，不要再让刘师傅回来了，他太难了。我跟您这么说，小伙子，我呀晚上受了这个我这个丈夫啊刘师傅这个冤魂不散缠绕着我，我晚上一到晚上就能看到我丈夫的身影，能跟他聊天，他能给我送钱，白天我就恢复正常人了。昨天呢你跟我丈夫说那番话呢我也听着了，以后呢就这么办。您呢等我孩子够十八周岁上学毕了业挣了钱了，我再还给您，您不用还我了，我月月给您送钱够您的生活费，我呀养着您这闺女，到时候上大学的费用都是我交，好吧。从这儿开始，这小伙子一天一天每天几乎下了班准来看看老太太身体怎么样啊，小姑娘学习怎么样啊？由此就一个月。再说这天，小伙子又来了，到这儿拿东西搁这儿。小姑娘，哥哥您别走了，今儿我妈做的鱼，您在这儿吃吧。不行啊，我不能在这儿。说您为什么不能在这儿啊？家伙，你大姐姐还在家呢，我得给她做饭去。他说的大姐就是他那个女朋友。哪个大姐姐呀？就是我每天来带她来上那儿看你们的大姐姐。哦，哥哥没有啊，你哪回来都是自己来的呀，从来没看见这个大姐姐呀。这小伙子闻听此言大吃一惊啊，好意思凉水浇头，歪着包着冰了，想起刘师娘来了。不能啊，我每天来都带他来，前两天没有过，从来没有过，根本就不可能，您就是自己来的。小伙子脑仁都疼，说这是怎么回事呢？都不知迈了一条腿出了门，回到家去开开门，再一看这屋里边一片狼藉，什么相片儿桌子呀，去地下一片全是锅碗瓢盆，再抬头一看，这墙上可了不得了，全是大幅的相片，锯了腿的，挖蛇的，动物的。弯脚心的，好家伙，太吓人了，这是怎么了？这是
我出去一天回来怎么变成这样了？搁一道帘儿，那边仿佛有个人影儿，说：“你回来了。”啊，我回来了。你知道怎么回事了吗？我可能是知道了。哎，我呀，本打算跟你过一辈子，没想到这个秘密被小姑娘揭穿了。这只要一揭穿，我就不能再跟着你了。我就是一道魂灵。我三年前跟那位刘师傅是当天一块儿死的，他前脚死，我后脚死。刘师傅的事儿我都知道，我就没敢告诉你，怕你害怕。我呢，每天陪着你，有时候我也做个噩梦，跟你说我梦见我腿断了，舌头掉了，其实那个都是真事儿啊。那小伙子机灵打一冷战，说这怎么真事儿啊？我呀，那天死的时候是被几个人呢把我奸淫而死，而且呢奸淫之后把我大卸八块，连舌头都割下来了。哎呦，还有这么回事呢？我就特别喜欢你，所以呢，我虽然肉身已没有了，我这个灵魂还跟着你。你看看这个刘师傅，为了每天的生活，为了他的夫人，为他的孩子，去开着出租车养家糊口，为了家庭奔波劳累。死人死之后呢，阴魂不散的。我呢是为了爱情，我是舍不得你呀。既然今天已经说破这个事情了，咱们必须得分开了，不能在一块儿了。小伙子当时眼泪唰就掉下来了。您可不能走啊，我特别喜欢你。晚了，说吧，一阵清风飘入窗外。小伙坐那儿捏呆呆发愣了三天，水米没打牙，坐在屋里边看着满墙的相片，心爱的人走了，为了爱情肉身已经没有了，魂灵跟着我，那是为了生活，肉身没有，魂灵还在挣钱。当今的社会，这就是当今的社会啊，叫人为财死，鸟为食亡了，不容易，干每一行每一业都不容易。我说的呢是奖金比金，当今的社会。嗨，有深有体会吧。你家小姐晚上啊，看你脑袋后头，嚯，这是奖金比金。下面这个给您说一段聊斋呀、啊，牛黄，这点差不多了。因为呢，头一个呢是刘老师这个，刘师傅这个，还在这压制住呢，差几分钟跟大家多聊聊。因为我说这个目的呢，一是给大家讲这故事，什么叫评书呢？必须得有评，大题目不变。奖金比金，奖金比股，奖金比股，奖股比金，全都有。咱们说这几个大回目，我必须给您交代清楚了。这有凭有据。当今的社会，以前的社会，以后的社会，我都给您分析清楚了。虽然我这个能力有限，可是以我所能，我知道的都得告诉各位。评书跟这个单口相声有区别的，单口相声以包袱为主。评书以评为主，我光给您讲这故事了，这聊斋，这牛黄怎么回事，这真生怎么回事，赵成虎怎么回事，素秋怎么回事，说完之后呢、哦、这故事差不多，可是真正八百内涵的意义您还是没知道。想当年蒲松龄先生写这部聊斋的时候，头一篇就是个鱼呀，我的意思，最后一篇最后一个字是恨，鱼恨，恨了，我都恨了，我才写这部书。这部书是明末清初所写呀，
当时的社会非常战乱，那是人呢活成鬼样，鬼活成人样，他拿鬼比当时现实这种人恶人的当官有势的那就是厉鬼呀，平民老百姓那才是真正的好人。怎么才能区分这些恶鬼跟老百姓跟当官的当中有一些牵连，把这内容分开了，他才写出来这将近400篇的《聊斋志异》。我今天呢给您讲段牛黄呢，也是其中一个很小的篇幅，不大。说这人呢姓陈，叫陈华峰，哪儿人呢？当时呢，人家《聊斋》原文是蒙山人，蒙山人就是现在的，我查查呀，就是广西壮族自治区，叫蒙山县，现在叫蒙山县，以前呢叫永安州这地方。这个陈华峰，陈员外，家趁人直，靠什么为生呢？畜牧业，养牛啊，家里有很多头牛。以这个，而且他呢还有一个弟弟，他弟弟也是养牛，他们那一片大部分都是畜牧业，养牛啊、羊啊，这种畜牧业。他呢，依山盖的房。什么叫依山呢？山洞，这儿一山洞，山洞前面这弄一院，左右啊盖的这个东西厢房、东西配房啊，东块厨房带茅房，西块茅房带厨房啊，是不是？倒座书房，五间卫带个厅，那屋里一看，好，画楼天机，别有用天呐！好家伙，家臣人之员外呀、啊，那不是一般当时的员外，那可了不起啊！当时员外我什么盖的？我给大家说说，家里要趁牛、趁马，那还了得了，一匹马、一匹牛，能换个媳妇儿。您琢磨这牛、这牲畜在家里得有多值钱呢？换个媳妇儿，我早知我就生在那个年代，多养几头牛。忘了这啊！依山盖的房特别好，每天呢使奴换被，家里边有养牛的、打扫卫生的、做饭的，人呢一样俱全，全都有，每天就吃喝玩乐。单说这一天，陈员外早晨起来吃完早点，没什么事儿，穿上衣服，带着员外的方巾，身穿着这个员外的外氅，底下穿着镶牛皮底儿的奔子尖大法鞋，这身员外的衣裳阔气，后跟俩人，说员外您去哪儿啊？咱们野外溜达溜达吧。您就别上口了，你就还溜达溜达。人家城市的人家上个网啊，人家听个相声、听个评书啊，写个评论的、照个相啊，发个微博呀，解决这大龄女青年的就业问题呀。啊，新这个是吧？随手拍呀。人家咱们这住农村，没什么事情啊，哎，也就是溜达溜达。不好吧，我跟着您。家里边两个随从跟着这个陈员外陈华峰到了野外了。嘿，看看，这是我的地，你看看，啊，黄土地呀、啊，这真正八百黄土的地呀、啊，这不是废话吗？这黄土地，这是我的，你看见没有？这黄土地我的，从这儿往南500亩，凡是黄土地都是我的。啊，这陈家的，这是我治的，这我就为养牛，家趁人直啊。转眼看看他这，我这豆角在哪儿种着啊？我那茄子在哪儿种着啊？我这花生在哪儿住着啊？看看，哎，就特别好，哎呀，心里高兴，美，嘿，你瞧，我这家趁人直的，您看看，哎呀，还真不错。说着说着呢，到中午时分了，天热呀，跟现在似的，哎呀，老园地特这一晒呀，都能晒出油来都，那咸鸭蛋了都，哎呀，热呀！一看前面的有一棵树。树底有树帘的，底下
有一块礁石，哎，咱这儿歇会儿。说着话呢，就来了两个随从跟着陈华峰到这石头这儿就坐这儿了。哎呀，真热这天儿，哎，真好，休息休息吧。靠着一个树，一边哼着小曲儿，哎呀，歇会儿。谢植物深山也迷茫，正哼着呢。就听那边啊，离得远处就听脚步声音，那说走一匹马，不是走匹马，人呢快步如飞，一溜小跑就跑来了。到这树上，哎呀，可到，哎呀，热死我了都，哎呀，人挖风一看，哟，这人什么时候到这儿？我光听着脚步声，怎么到？说到就到了。再看这人可与众不同，平顶身高八尺开外，方块脸，平头，身穿着蓝色的粗布衣服，底下的粗布裤，穿一双草鞋。最特殊的这位，大热天啊，那这热的四脖汗流的，热的不行了。他这脖子这儿围了一个大厚的围脖。什么围脖呢？那说搁现在说咱们这个说来一个什么化纤的尼龙的，不是毛的。那个年代没有别的，现在造假，好吧，肉都是假的啊，牙假的，眼假的，眼皮假的，舌假的，头发假的，人哪儿真的呀？人没真的，除了脑子真的，剩下全是假的。好家伙，人家这个围脖纯羊毛的。山羊毛打出大围脖这么宽，往这儿一围，围好几圈，跟那套羊肠子似的，围起来，哗哗的流着汗，拿把扇子，一边扇一边擦汗。哎呀，呵，这热死我了！这个，哎呀，怎么这么热呀？陈华峰看了就新鲜，哎，热热，多新鲜呢！快热死我了都，热你脱呀！脱什么呀？我没让你脱衣服啊，把围脖摘了。这围脖这大厚这么宽，羊毛这么大，夏天得够四十多度，你还围围脖，拿把扇子，那管什么用啊？哦，您的意思让我把这围脖摘了是吗？对呀，我不知道热吗？就你聪明啊，啊，你多灵啊，你让我摘我就摘呀、啊，我凭什么摘？我偏不摘，我就不摘，我想摘，我摘得了吗？诚心气我，你还真别说这个行，您这为什么不摘？我跟你这么说，我这围脖围可不好围，摘好摘，围不好围呀、啊。我这围脖好的，好几十人给我围上了，您别瞎说了，一个围脖。你现在摘了，我就给你围上，怎么样？啊，我不跟你置着气。这俩人呢，就有点沉默了。陈华峰一提啊，这个我这不是找气吗？没话搭个话。哎，您干什么去？我呀，我是官人。官人，官人，您到这儿干嘛来？你管我干嘛来了？我有事儿，干嘛你管得着吗？是不是？你少搭理我还，啊！您这官人，这老爷不对。把这么大热天把您派这儿来，您围一围脖，干嘛来呀？您不说，我有事儿您管。哎，是我不管您的，这不怪老爷，这得怪老天爷，这老天爷不过够啊！这么热的天啊！这么毒的太阳，把您热坏了！别，可别瞎说，那老天爷是随便骂的吧？啊，不是，我不是说骂天爷，那玉皇大帝也可以。不，好家伙，您这好没完了！您这个，那玉皇大帝跟老天爷可不能随便骂。你瞧，人都这么骂呀，人都这么说老天爷、玉皇大帝，那是他们，跟我面前可别提这个，知道吗？哦，还不能提。你瞧，咱们聊聊天，我这你看我这住着郊外，也没什么朋友。咱聊聊天儿，三说两说的这位呀、啊，这心呢就平和点了，汗落
得不了外快，天天出来您看跟碎催似的，出来办点差事，碰您跟您聊聊天，我的话呢好与不好的您多担待，好，没事，聊天儿。您看这这么热，您有什么愿望吗？您还别说，我还真有一愿望。什么愿望？哎呀，我这个我要来一口凉酒喝。哎呀，我这心里边得倍儿美，谁要给我一口凉酒喝，我得念他八辈祖宗。哎，别骂街啊！什么叫念他八辈祖宗？你就是感谢，是不是？对对对，我还来口凉酒。你看我这汗还没落，这微脖我也不能摘。这么着吧，哎，陈华峰说，哎，跟我家去，我管酒。哎呦呵，您管我酒喝，可太好了。你瞧瞧我这个，哎呀，这造死您，我这不好意思。哎，别说这话，坐下走。这人随着陈华峰就到了陈华峰家里边了。嚯，这一进门，哎呦呵，你看人家站着床躺着地的啊，倒坐书房五间没带个厅呢。哎呀，他还真熟，啊，真好。这酒呢，随我来呀。说着话，随这个陈华峰三步并作两步，两步并作一步。开正门往里一走，嚯，豁然开朗，这里边就是山洞啊。哎呦，您这还有这个呢，你瞧瞧咱们这个得了金得的东西，这都是啊，您瞧这里边看看去吧。随着进来，呵，这都是大坛子，这都是酒啊，这你看这个红酒白酒人头马面SNO， 这随便喝呀！哎呦，我的天哪，这哪喝得了啊？来，叫仆人搬上这条，到咱前厅喝去。仆人搬条酒，奔了前厅，分宾主落座。陈华峰坐在这主位这儿，这位客人坐在对面，把酒搁在边上，搁好了碗，来两个小凉菜。哪叫云中走兽云中雁呢，竹里牛羊海里鲜呢，满满斟上一杯酒递在了客人他的面前呢。哎呀，你瞧瞧，呵，嘿，哎呀，这一倒酒啊，一股白烟多凉啊，啊，我想喝点凉酒还没有20分钟我就能喝上，客人高兴，哎，哎呀，拿起来我就陈员外，我可就骗您了。陈员外，别客气，喝，请你喝的，我的你喝，端起来一喝，哎，原文上讲，其凉振齿，凉什么程度啊？喝一口冰牙，叫其凉振齿，真好喝。俩人推杯换盏，一会儿的功夫，俩人连喝10觥。那说什么叫10觥呢？10碗，这么大大海碗，10碗，这一坛酒可就喝完了。陈华峰一看，哎呀，这酒喝完了，我一看他这劲头，薛微的可能还差一点，要不我再搬一点。站起来了，哎，老兄，这酒喝的怎么样？哎，不瞒您说，这酒啊还行。哎，没有了，我再搬一点。哎，别，这我说喝一口酒，这都喝10碗了，我这多不好意思啊！您看看这，哎，你还别这么说啊，这么得了，你要说不喝，我就不搬您了啊。那您搬去吧，啊，您搬去吧。呵，你说您这说这话。叫仆人搬一坛酒，搁这儿，俩人接着，一人又连干了5觥，就是5碗的。大家看这位客人就喝的差不多了，哎呀，喝里边喝的松松这微脖，哎，哎呀，陈华峰还问了，您这微脖，摘也就到屋了，没外人，咱们这喝上酒，就算朋友了，摘了。
听，哼，他刚要走，外边就下雨了。你这多巧，还得在这儿啊。这客人刚一起身，一听外边下雨了，又坐这儿。哎呀，你瞧，这个下雨了，我又没带着伞，没带着伞不是吗？别走了，今儿就住我这儿了，怎么样？接着喝，嘿，陈员外，你还别说，交朋友还得真得是交您这样的，够义气。我今儿不走了，就住您这儿，咱们哥俩好好聊聊天，怎么样？太好了，俩人接着喝，喝着喝着，这话就晚了。外边下着小雨，屋里喝着酒，要按现在钟点说，就得够12点多钟了，夜里边啊，夜深人静时分。推杯换盏，哎呀，喝喝，这位还大口的喝，一碗一碗一碗都不知多少碗了。陈员外呢，不胜酒力，喝了10多碗就觉得这个脑袋却有点晕的慌，他就小口喝。一个坐这边，一个坐对面，俩人正喝着呢。陈员外就觉得，哎呀，喝，哎呀，怎么睁不开眼呢？是我喝多了吗？薛岳抬头定睛一瞧，哟。这什么呀？这是，它不是灯，灯在这儿呢。这什么东西？这是，就看到这位客人脑后边刷刷刷冒蓝光，哟，冒蓝光，不是我看错了？擦擦眼睛，再定睛一看，还真是冒蓝光。脑后边冒光，这是要现原形。一看这位，嘿，陈员外，喝，陈员外，喝，喝着喝，这位就一点一点的低头，就趴在桌子上了。陈员外一看，嘿，正是机会，往前走两步，哎，哎。哎，这能吓着吧？这位，哎，醒醒，醒醒！哎，陈员外，喝还喝呢？喝喝喝！陈员外，你看这人喝多了，趴在这儿。陈员外一回身，从这边拿起灯来，那会儿灯啊，全是那种牛油的灯，拿手托着。跟前一看，这人脑袋后边刷刷起蓝光，这微博还躺着。怎么得了？我呀，一不做二不休，我把这微博给摘下来，看看到底怎么回事。说着话，把这灯搁在桌子上，拿过来。哎，醒醒醒醒！哎，要不一抬这脑袋，把这微博。来，把这围脖往边上一搁，再瞧，哟，可了不得了，这位脑袋是空的，没有脑仁啊，什么都没有。原文上写着，眶外有软皮垂隔，软皮眶外呀，咱们这脑袋后边。从这天盖往下这一咕噜没有，是空的，就跟那个窗户似的，有这4个框，软皮垂隔，有这张皮在这框这贴着，跟门帘子似的。哟，这个这里边冒蓝光，我是看着不看？看呗，看啊，听你的，我看啊，我瞧瞧，拿手一抠，抠不起来呀。这可怎么办呢？这个抠不起来，咱们得瞧瞧。哎，对了，原来明末清初的人呢，脑袋插个簪子，这么长，跟大钉子似的，就钉棺材那大钉子，这么长，唰拿起来，这只手抄起那灯来，这只手拿着这簪子，兄弟可别怪哥哥我了。
话小心翼翼的照着这缝儿那刷，就跟那电焊似的，这就给拉开了，拿下来往三个一磕，拿起手电筒来一撩开，刷就一股蓝烟，哎呦，照眼，当时就睁不开了。这是什么呀？这是这么刺眼！哎呀，再一瞧里边，火，这里可热闹了。这是什么呀？飞马、飞牛、飞羊，六种动物。哎呦，这可新鲜啊！小牛带翅膀，小马带翅膀，嚯，你看这鸡小鸡带翅膀。嘿，你瞧瞧这玩意儿真新鲜啊！嘿，这玩意儿这是讹了金多的东西，这是。正说着话呢，就看里边有一件东西，就这动物啊，一扇翅唰就飞出来了。谁来定睛一看，哟，飞出一小牛来。哎，这个怎么办？别走啊！上去一抓，没抓住这牛，唰，随着一股清风。扬长而去。陈员外一瞧这个，当时心里咯噔一下，哎呦，这是什么呀？这是这手拿着灯可就死了马了，这手扶着桌子战战发抖，说着我也没用这儿站着吧，想着想着往后倒退，一点一点往后退，他就想离开这个屋子，刚往后退了两步，就看这位趴着这位客人，哎呦，突然之间一抬头一捂这后脑勺，哎呦，哎呀，疼死我了，一回脸看见陈员外了，两个眼睛烁烁放光，发出一道白光，直看这陈员外。陈员外啊，怎么了？你好大的胆子，哎呦，你放走了牛黄？什么？你放走了牛黄啊？哎，什么叫牛黄啊？你放走了牛黄，恐怕百里之内牛五种里，就是方圆一百里之内再也没有牛了。陈员外一听啊，这灯啪啦就掉地下了。别介呀，我就是靠养牛为生啊，我家的亲戚朋友我兄弟我这都是，别介，这我这牛都得死啊，多新鲜呢，都得死，不是您这您放了您这，哎，您给想个主意，您能放就能收，我也没想啊，我这看您这个亲戚，我这说哪里打开搂搂啊，我一瞅这一搂，我这一搂就搂出篓子来了，我搂篓子不搂搂我这搂，你要打我这我抽你啊！我怎么办？对不对？你呀、啊，你爱怎么办怎么办？你活该，你死去！这位可解了恨了，你死啊？谁让你放走了牛黄啊？啊？你闯下大祸呀！那我这家里全都是牛，我这以后可怎么过？你怎么过呀？你活该！你得问我怎么过？你知道我是谁吗？您我哪知道啊？我是六畜瘟神呢！啊？什么？六畜瘟神？不知道？六瘟神你不知道吗？就是宋瘟神。哦，宋瘟神，您就这瘟神？对呀，可天下这个六畜呀。包括牛啊马呀，这瘟疫都是我送的。哦，您这好营生这个啊，好工作，您这可一般找不来这个。哎呀，您放走了牛黄，这可怎么办呢？不光你牛没有了，我还得挨批呢。我回到天上，玉皇大帝饶不了我呀！啊，得要我的项上人头啊！这你这块地方不应该有瘟疫呀，我给放出来了。拿你没辙，老天爷还拿我没辙吗？啊，那陈华峰，那怎么办呢？您这能放能收，我怎么收啊？哎，你还别说，还真有一样东西能治这牛瘟。
什么东西？你知道苦参散吗？我知道啊，那苦不羁的那能治牛瘟。哎，您看它苦，专治这牛瘟呢。这倒好买，这得用多少啊？一葛。什么叫一葛呀？原来古时的换算单位叫一葛，搁现在呢，拿手抓一小板儿，就抓土啊，抓一小板儿，这叫一葛。这一葛拿过来放在水里边，给它扬开了，喂这牛，这牛瘟就能治。啊，好吧，您看看，那我这个，我告诉你，陈员外，你可不能自己留这方子，方圆百里之内的所有养牛的人家，这个瘟疫都是你带来的。如果你不广传其方，你可有罪。哎，您放心吧，只要我这牛不死啊，甭说广传其方啊，就是我把家的牛都给他们，我也心甘情愿。那好吧，说这话，这位呀，从桌子上把这个这白色的这围脖拿起了，往脖一围。我说我不摘，你非得让我摘。我说我不摘，你非得让我摘。行了，这模样跟张敏敏似的，这模样还真好看。说着话，围着这围脖转身扬长就走。陈员外一听，哎，我惹下了塌天大祸，我后边送送吧。说着话就跟出来了，送呢，没送十多步，陈员外陈华松他们家门口有一土地勘，到这土地勘这儿了。这位客人一回脸，又看见土地爷了，哭腾就跪这儿。土地爷，我跟您这么说，我说我不摘，他非得让我摘。我这把牛王放走了，我这惹下祸了，这回去玉皇大帝也饶不了我。我跟他说了，跟陈华松说了，他要这苦参散能治牛瘟，您可得保佑我们。这个说着话，从地下抓起把土来，把这土地坎里一搁，这就是那苦参散了，您可得保佑我们。这苦参散搁在您这儿，虽然是土，就当做苦参散了。您呢，到时候看他广传其方，您可不能怪罪他，您也保佑我。陈华芳一说，嘿，你还别说，这人啊还够娇。说起来呢，一哈腰一搀这位，刚一扶这胳膊，呼，一阵清风，一股白烟，唰，没有了。这人说的看来不假呀，这位真是六趣纹身的，他是神仙的，一股清风随风而去。哎，回去转过天来，刚吃完早点，坐在家里边，就听门外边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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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哗，门就开了，进了一人。哎呦，一把大喊，哎呦，哥哥耶，哥哥耶，可了不得喽。别着急，别着急，他是自己的兄弟。怎么了，兄弟？别提了，打昨天晚上后半夜，我家那个牛啊，是一头一头的扑通扑通全倒在地下，绝气而亡，还剩下七个匹小牛，已经都站不起来了。您赶紧想想主意，别忙，别忙，别忙，兄弟。要说治别的哥哥没问题，要说治这个呀，我呀还真有点困难。您看我呀治不了，您别治不了我，您治不了我的牛都死吗？嘿，咱们这个我养牛养这么多年，你知道我呀，我真治不了，我哪能治这个？那您想，没有办法，没有办法，兄弟。沮丧的就走了。过了一会儿，众家百姓、亲戚朋友都来了。员外，员外爷，您赶紧想想主意吧。您在咱们这儿是这聪明人呢，所有的牛都染上瘟疫了。您赶紧想想主意吧，赶紧治治吧，不治咱们都完了，指着牛为生呢。哎呀，要说起这牛啊。
瘟疫是倒了霉了，治不了啊，没辙，真没辙。原文上有这么几个字的批语：沉郁专利。各位记住，这专利呀、啊、可不是咱们现在前几年兴起的，打明末清初的时候，蒲松龄先生人家嘴里边就说出来了沉郁专利，就说呀，这陈华峰拿这苦参散，他知道能治这个瘟疫，不治。沉郁专利，思其方而藏之，就是思其方啊，把这方我藏起来，谁都不告诉你们，就我自己知道。你们活该死，你们缺了德了，你们谁让你们串老蛇呀？天天的啊，说我不好啊，天天没事再说我谈论我，我虽然比你们好，你不能老谈论我呀啊，天天在一块儿比我，有这样的吗？真是的，这心态有点说相声心态，这个啊，这帮人走了，坐在家里高兴喝酒，哈哈，都死了，就剩我这个牛了。我这个牛，一头牛一年下一个小牛，我这儿有这么几匹，过年你们都死了的牛，我卖给你们，我多赚钱。正想到这儿呢，外边仆人噔噔噔噔噔噔进来，哎呦，员外爷呀，可不好了，怎么了？看看咱家的牛不成了。陈华峰一听，机灵打一冷战，什么牛不成了？赶紧看看去吧，说不成就不成了，已经死了七匹了。是啊，陈华峰赶紧三步并作两步，噔噔噔走。看那圈里，哎呦，已经都死了好几十头了。那会儿他们家有多少啊？原文上讲有200蹄鞘。什么叫200蹄鞘？这是也是古时的一个单位啊。200蹄鞘，它怎么算呢？搁现在就是40匹牛，40匹，一个牛4条腿，一个嘴，就是5个，连嘴带腿。200蹄鞘就是除以5，200就是40，就是40头牛。他进来这功夫，再一看这200蹄鞘，这40头牛已经就死了30多匹了，还有这么5、6头老贫牛。那位说什么叫老贫牛啊？不是说这牛长得老好说，虽然长得老，他不见得老。对不对？好说，不是老贫牛，就老母牛，还有这么5、6头老母牛，已经就瘫卧在地上了。这可怎么办呢？赶紧就叫快去，快去药店抓苦参散。小伙拿着钱奔药店，抓来苦参散，活好了，喂牛喂下去。喂完了再一瞧啊，嘿，还不如不喂了。本身还有5、6头老母牛，喂完这苦参散再一瞧啊，嘿，死了一半，还剩3头牛。哎呦，这可怎么都死了，我指什么活着？六旬瘟神走的时候告诉我了，不能让我这个思其方啊，我非得思其方，我这自私自利呀！啊，这人自私自利就不行啊，必伤大财呀、啊！这可怎么办呢？哎呀，难死我了！说了吧，非常懊悔，这眼泪就唰就下来了。我错了，对天一报万一拱手，老天爷呀、啊，我陈华峰错了。您不能这样，虽然我思其方自意专利，也不能这么刁难我，都死了我指什么活着我。哎，突然间就想起来，这六旬瘟神走的时候在土地坑那儿不抓一把土吗？这把土他说能当作药。哎，就是这回我试试去，到了吧。
笤帚一哈腰，把这土扫出来，已经干了都成面黄土了。到家里边搁上水给扬开了，喂上这个牛。您还别说，当时喂完了，这药一喝下去，也就是这土一喝下去，这三头牛跟气儿吹的似的，唰，站起来了。嘿，你还别说，哎，看来呀、啊，我刚才呀、啊、对老天爷说那么几句话，我私藏这专利呀、啊，不传给老百姓，我错了。老天爷听见了，这把土顶了苦参散也起了作用了。这三头牛一会儿比一会儿好，一时比一时好，越来越好。有半个多时辰，复旧如初，跟没病的牛是一模一样。陈华峰是仰天长叹：“哎，这人呐，不能藏私心呐，得大公无私啊！为了三个代表，这个得献一份力量啊，不能这样啊！您看，我说这么几句话，就管了作用了。”而且这牛一天比一天好，一天比一天强。陈华峰出去，连他兄弟在各家百姓把这苦参散这个方子一一的传道，是广传其方。这些牛是复旧如初，一天比一天好。三年的时光，这三头牛啊，大牛生小牛，小牛生小小牛，一天比一天多，三年又恢复了二百蹄跳。这正是本是无心放牛黄，却是有意引仙方。臣是不该私专利，是二百蹄跳进阶王。